如果人生中必定要拥有一个电动扳手的话，这把171一定是你最佳的选择。有粉丝给我留言说想让我介绍一下我在用的工具，来吧。这一把呢，16年第一把电动扳手是日立的，但是它是有刷的，然后它的扭矩也不记得有多少了。但是目前试下来比这个还差，那大概只有140-150扭的左右，基本上已经淘汰了。但是它的电池还是真的超级耐用，我基本上放了一年左右，我再去试还是有电的。这个是德伟的791一个电钻，然后它不带冲击功能的，扭矩大概是在70左右，有15个档位，然后速度有2个速度可调，然后它是一个18伏的。这一把呢，算是一个轻便型的冲击扳手，它我记得是180扭左右。然后呢，它相对于另外一把牧田的来说，这一把是有330扭。它装这个2.0的电池呢，就是拆装一些小的东西比较轻便。这一把是我基本上拆13以下的螺丝拆装都会用到这个。然后它呢是牧田的154，它跟牧田的171，它的外观是长得一模一样的，但是它少了一些花里胡哨的功能。但是用来汽修这把牧田的154，它有170扭，完全够用。就是说拆装一些小的螺丝，而且它特别的轻，我记得是有1.5公斤。用这个薄的电池，也是有3个档位的速度可以调，它也是有3个档位可以调，慢速的时候这样。然后这一把呢，这一把就是我近期入的一个牧田的330扭，叫 DTW300，我的小黄车里有啊。这把电动扳手呢，它有330扭，基本上车子底盘所有的螺丝，包括半轴的螺丝，除非你锈得很死，全部都可以拆下来。我已经试过了，全部都可以拆下来。它也是有4个档位可以选，然后再加上 LED 灯，然后你装在1档去装轮毂螺丝的时候比较方便。那么这些工具里面，最喜欢哪个？我最喜欢的是这把骚粉，它是牧田的171。如果人生中必定要拥有一个电动扳手的话，这把171一定是你最佳的选择。它算是 P 王，是一个日本纯进口的。那这个多少钱？光这个逻辑不带电池1680，还要等好久。那电池呢？电池基本上400-500块钱一块，就是一套2000。对，这个就便宜，这个裸机只要900多。OK， 我的电动工具介绍完了，然后这里是我的一套扭力扳手。